老鼠赛跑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在老鼠赛跑圈中最大的挫折是什么？到目前为止，我学习到的是，从游戏中我感受到我的投资属性是，所谓投资属性就是我是积极的还是稳健的。所以积极就是我看到什么标的我可以买，我就会买。那稳健是我要存钱存到一定的数目，我才会去买。好，那我其他的玩家是什么形态的？那这个呢，开放15分钟给各组讨论。好，那讨论出来之后呢，各组给我们一个结论。好，给我们一个结论。好，那现在今天的小队长，请起立。好，那个待会讨论呢，由你们主要带领讨论哦。那出来报告呢，请各位指定。好，请各位指定。好，请坐下。好，开始。一样带接，太黑了。有压力。跳出来跟他觉得，他觉得这关键。多买房地产的话，直接跑来给你应该是把要东西做真小哈。对啊，目前为止我要确定我会赚钱。可是也不知道他到底要什么。还有还是照一些东西做。要就是要公司起交下去都是要我买5000股。对啊，算都可以贷。借当很贵啊。小孩，可是这个税真的很高哎。有小孩要86。他的税很高，我500都才580，因为我觉得他应该是70。那我觉得。还有什么大学的？然后是亚学最近的花千4吧。你这里有什么？然后其他收入他也很高，其他收入他就2万。他都然后你们一整天都可以又回来了。没有这个自己的欲望要克制一下。对。自己的欲望要克制。不过我觉得我比较不会带。买房子的话，你就会增加。刚刚那些有的先因为大家觉得应该什么再保守吧，让你付钱。你刚刚如果买那个10万块的那个车，对啊，完全不行，因为它是贷款。小钱可以赚到3倍，但是再买的是负债，那我没有吧？这1万块。1万块啊！因为我买房子，我要买哪里？贷款。债务加1。我觉得债务要少点。那你有这样，他这边这样。因为其实债务会拖垮你啊，所以你要想要运气会，然后就还在往上加。我觉得运气。我刚刚因为教育的贷款的比例很高，1万2，而且少数所以我就教育的。我有。我就想办法提高。那你
也是比较最大的，只是我们就是看起来表面是没有收入，可是其实后面好像会对对，那个会就是你没有自己有收到一个因为我看过，然后我就忘记了，没有，其实后来要出更高的价钱，就蛮有趣的。因为大家知道不会的地方，就像我以为低价，下一个还有高价。吃一个640，对，而且一期超差，500。还好你没有分两个，这样就没救了。我只是还是外面嘛。你就很高兴跟对吧？哪有？我从前面看那我们要去听我们跳舞。然后我刚没有变讨论时间剩下3分钟。为什么我们没有跑出去最大原因？你说不要看那个小便宜。我觉得你们一开始那个偷的那个烂泥要有。才做2次。玩这么久才做2次。多3次，等于是 double。我觉得一开始对，然后时间买所以就算你走到2万7了，我觉得只要没有的话，我就走到对，就很容易被包住。对，然后被不好。好，最后30秒。好，时间到。你要老就知道。可以再给我们。你晚一点报告好不好？你们晚一点报告。好，那我们先从3。哦，好，来。银行开黑。好，我们第一个跳出老鼠赛跑，就得到的关键是什么啊？减少支出，然后多买房地产，然后不要太保守。第二个，目前为止最大的体会是银行太黑，我们银行太奸诈了。为了跳出老鼠赛跑圈的主要因素是太保守了。在老鼠赛跑圈中感到最大的挫折是，养小孩很贵，收入支出过高，贪小便宜。目前为止，我学习到的是欲望克制，然后稳健的买房子。
从游戏中我感受到我的投资储蓄。好，谢谢 A 3的伙伴。好，生小孩真的这么痛苦吗？我们可以待会开放时间再讨论一下哈。好，那接下来哪个小队要来报告？好，3分钟好快就到了。好，那我可以先从后面的开始回答吗？因为我们从游戏中我感受到我的投资属性的话，我觉得我比较像是稳健。那跟我同组的玩家中呢，他们比较多的是就刚好就只有2种，就是稳健跟保守。那所以在第一题我们都没有跳出去，因为太过于保守跟稳健，所以没有去大胆的投资，所以就还在老鼠赛跑圈中。那目前最大的体会是运气跟钱很重要。然后我未能出老鼠赛跑的原因是没有买房子，就是像我刚刚说的，就是没有大胆去做一些投资。然后最挫折的是失业跟生孩子，我们的失业率曾经高达50%，然后还有一个人生了3个孩子还失业。他那时候只生了2个孩子失业，后来他生了3个。好可怜。然后目前我学习到的是，要有固定收入跟大胆的投资，然后要为自己留一些后路，就是一些存款的部分。那我要讲的大概就是这些。好，谢谢。因为你破产嘛，对不对？然后就变成大富豪嘛。对对对，所以怎么样稳健，怎么样不要破产，这个很重要。好，来，还有哪个小队？准备好就举手哈。我是 A6 小队的，我觉得要能够跳出老鼠赛跑，最主要关键就是当然就是运气很重要嘛，然后再就是像那个有一次我买股票，然后10块钱就买进，然后就看到有人抽到30块，然后就赶快卖出去，结果下一回合就有人抽到40块，然后就很后悔，所以我觉得买进卖出的时间点也非常重要，然后还要会看那个房子的投资报酬率，我买了一栋房子，就它那个报酬率就29%，然后之后有人抽到80几%那个现金流都是我的1倍，我觉得真的是害我没办法跳出老鼠赛跑。然后我最大的体会是反正运气真的很重要。然后还有用大钱才可以赚大钱，很多时候我觉得就是你手上没钱也可以用，就是去贷款，然后这样才可以买房子，这样才可以增加自己的现金流。对，然后买对房子很重要。然后没有跳出老鼠赛跑原因是就是没有放胆投资，都太保守了。然后最大的挫折失业真的很难过，你就只能2圈都只能看着人家在那边跑很开心。对，还要生孩子，然后学习到就是要会开源节流，还有把握时机。对，这样。好，谢谢我们 A6 伙伴。好，还剩3个小队，来，快点。大家好，我是 A1 小队。然后我们刚刚讨论出来，跳出赛跑圈最主要的关键就是你要想办法一开始要尽量投资，因为你必须要让你的非工资收入增加。可是如果你只是还贷款的话，你的收入虽然会增加，但是你非工资收入是没有增加的。然后到目前为止最大的体会就是，要敢投资，然后运气也是一部分的因素这样。然后未能跳出赛跑圈，我自己来说，我觉得最主要因素是因为我的工资收入非常高，就是9000多，跟1000多比起来，就是要超越那个门槛很困难。然后最大的挫折对我来说，就是因为我投骰子都投到很小数字，然后其实我才跑2圈，可是我2圈就走到失业2次，所以一直没有钱。对，然后每次都存到一定的钱，然后觉得差不多可以来投资房子的时候就没钱。
战。然后目前学习到，我觉得就是有时候可能要敢投资吧，就是有时候不能太保守，对，这样。这个话，大家没讲。A4还没讲对不对？你要先。好。大家好，我是 A4。然后，因为我们没有人跳老鼠赛跑，所以就第一个没有去做讨论。然后目前为止，大家最大的体会就是，有钱也不一定有机会达成梦想，就是运气啊，然后各种评估还是很重要。然后第三个的话，我们是针对我们这个算是暴发户伙伴吧，就他钱最多，可是还是没能跳出老鼠赛跑，要不要？就是有时候我们评估要先就是评估好，就是哪一个要先花费，哪一个投资报酬会比较好，然后再来就是说就是你还要大胆就是去购买一些房地产才会。那我就是我比较保守，就是没有，然后也没做好一些评估，所以就很多钱可是也没有跳出我的老鼠圈，对。然后关于大家感受到的挫折，就可能是小孩一直生啊，他钱一直花，还一直失业之类的，对，然后其实我们这一组的投资属性，大部分人都是比较保守，然后就是看到好像有机会一次赚比较多钱才去试试看，对，这是我们这一组比较多的投资属性。还有哪个小队还没有讲吗？好。那个把握时间，快没电了。好，我是我们那一组唯一一个跳出老鼠赛跑的。然后我觉得最主要的关键就是，运气是其中一个最主要的关键，因为我抽到2次那个股票只要1块钱。然后，我觉得另外一个关键就是你买进的时候，假设它现金流没有超过100块的话，我都不会买，因为如果你现金流如果低于100块的话，你就是另外增加的话，就是不会落差太大。然后目前我最大的体会就是，就是生了3个小孩还是可以跳出老鼠赛跑的。然后，就是跳出老鼠赛跑之后，就是外面就是金钱流会，就是钱就会赚很快，就是因为你只要经过那个银行什么收账日的那个，就是一次就是10几万在赚。然后在老鼠赛跑中感觉到最大的挫折，大概就是抽到那个支出吧，因为我也是抽到那个家庭支出，一次就要付支出，那个就还没跳出来的时候就抽到4000块，所以一次给4000块。然后目前我也学习到最大的大概就是，因为我算是保守型的，所以就是只要这张我不喜欢的话，我就不会买下来。然后从游戏中我感受到投资属性，对我就是保守型。然后对于同组玩家他们的投资，我们那组有一个就是还是赌博，还是借钱去赌博，然后结果他本来刚开始感觉他是最赚的，最容易可能最有机会跳出老鼠，因为他刚开始就一次就买进股票，然后一次又翻倍赚回来，然后结果他后来就去赌博，然后赌到就是有点倾家荡产，对，大概就是这样。我吗？职业吗？秘书。这个秘书生收入要看一下。我的秘书，原本的吗？我已经擦掉了，1000多块，印象中是1000多块，1000出头块。原本呢？对，原本在1000多而已。原本放，我
那时候刚好我印象中第一次领现金流的时候是880。对，第一次领现金流的时候是880。然后后来就生了小孩之后就变成700多块。对，然后后来是比较多是靠股票还有买房，因为我买了4次房子，然后还有1次梦想。对，所以我觉得就是最主要是股票和那个房子这两个相加起来才那么快跳出去。对。好，谢谢。大家都有填那个梦想清单嘛，对不对？你填的梦想是什么？应该这么说，我们玩游戏哈，各位可以发现，这边的游戏的梦想都是以金钱来衡量我们的梦想。有没有人的梦想是组成一个快乐和乐的家庭？有吗？那有没有的梦想是非金钱价值的？还有没有其他？举个例子，有没有想跟大家分享？我的梦想是成为一个杰出的工程师，有没有？好，因为我们今天在做这个现金流的游戏呢，主要是我们要去学习怎么样去处理我们的资产，怎么去做投资，怎么样让我们的钱比较有效的利用，然后去达成我们的梦想跟目标。可是我们的人生是不是只有钱这个东西？不是。所以这个游戏啊，我觉得有一个小小的 bug。大家有没有觉得生小孩很痛苦？有没有？钱都一直被支出，一直被支出。的确，我有2个小朋友，他一直在花钱。可是呢，我不会因为花这个钱，在我的人生中感觉到这么痛苦，反而是得到一些欢乐，跟小朋友相处，跟家庭相处的过程。这是我人生的另外一个目标。但是这个目标跟金钱的对价关系不一定是一样。这是我分享到的一个事情。好，第二个事情是失业。大家有的小组有50%失业过嘛，对不对？在失业的过程当中，是不是造成你在生活的过程当中收入减少，可能会面临一些问题？在现实的人生当中，你要去怎么样避免你失业，避免你收入减少，避免你生活不下去？在职涯的准备的过程当中，职场的准备的过程当中，有很多的学问。那就是另外一个课题，我们怎么避免我们的失业？所以把这2个议题抛给大家，然后让大家有机会去做一个思考。那我们今天现金流的游戏就玩到这边。那对于今天这个样的安排跟游戏，大家有没有什么建议跟想法？我们可以提出来一起讨论。没有吗？没有的话，我们就时间交给我们的群长。好了，各位班注意，梦想之路作业还没交的，请各位赶快交。另外还有